长发男生和短发女生的日常。你是小男女孩，你个小女男孩。闪尿，吵什么？班上就你们2个吗？啊。来办公室帮忙，男生去搬桌子，女生去改试卷。搬去吧，小男孩。哇。主任，我去改试卷是吧？对，若男你去搬桌子。主任，我才是女生。若男你说话跟放炮似的，还说你呢？你以前不是练标枪的吗？搬桌子真好。搬桌子去搬。行吧，那就一个一个搬吧。你俩谁先来？啊。闪尿都不用引。到你了，若男。主任恐高啊，能不能？